讲啊，你讲啊。我已经想一天啊，我拜我的病是无法度好，我要拜托你照顾因为这个可怜的囡仔。一出世，我要着离开，我定会老病，我无法度踮伊的身躯边陪，我实在足无路用。因为只剩你这阿母，应该疼惜伊啊。爸爸，你千万不要答应我，答应我，好我照顾伊，疼惜伊，安尼我心，我嘛会当放心。刘兰，莫安尼胡白乱想，你的病还未到绝望的地步。我无想要安尼，到一个时阵，我袂用无面对现实，我就是足遗憾，绝对不去后悔。你怎么讲啊？我都等约会倒来啊！我甲伊讲好的愿望，我都陪伊完成啊！放心话啊，岳飞啊会当转来也袂当转来，只还阁无一个定数。你讲真是要创啥？岳飞一定会转来。你看，菩萨有讲，这是我去观音庙，迄岳飞求的签诗。日出便见黄昏散，光明清净照世间。一向前途通大道，万事清洁保平安。上签啊！这个签是讲岳飞啊，伊平安无代志。菩萨保庇，菩萨保庇。岳飞一定会转来，一定好好友好你，好好照顾阮母仔囝。真好啊，真好啊！阿爸，假使有一天岳飞若转来，请你替我甲伊回信的，讲我违背着阮的约束，我无法度陪伊一生啊！请你爱好好保重。我应该予秋兰一个机会。今仔日我就带伊来去日本人的病院医看卖咧。你看咧，这落敢是新妇了？自新来去做兵哦，规年趁钱拢走去因后头厝啦，车我的金丝煞来带去啦。哦，干那吼下晓倒转来吼，领新来吃顿来钱啦，这落敢会当做面了？好啦好啦，
这是吼，亲这个月吼，迄兵营发的钱啦。啊，这个月敢若比顶个月赚较济呢。迄夜场迄个会计甲我讲哦，讲咱新华啦，即马对年度迄升起来一度迄哦，所以毋知较济钱。什么货啊？你讲什么货？迄为2点兵升起来1点兵啦。哦，遐高哦。你敢唔甲伊问讲，咱新华即马是调去倒位啦？火大，我毋是中毒啊！你问我要问啥人啦？有影吼，安尼也是有道理啦。是讲咱新华人吼，2、3个月拢无消息啦，即马人毋知安怎，我嘛真烦恼呢。无安尼啦，这钱你先收起来啦。哦。我这代人来啊啦。阿坤啊！哎，我这代人，你好啦。免嘞。阿坤啊，无。来坐啦。好。敢有阮新华的消息？无，我都有代志吼，来找恁阿坤啊啦。阿坤啊，你来者。好。恁两个老的吼，都想较开咧啦。也是讲吼，这个代志，恁唔通甲别人讲这是我讲的呢。老洪知影讲这我讲的吼，我会往里拍下窗呢。安尼好啦，我要来转啊。阿坤安无？你是怎样？你是跟阿坤仔咧讲什么话？惊我听到啊！无啦，是不是阮新华出代志？你甲我讲，你若唔甲我讲，我嘛唔互你走。好啦，我讲啦，是安尼啦，听讲哦，阿好啦，坐迄台迄个运兵船哦，迄个美国个迄个飞机炸弹炸一个吼，迄船全沉落啦。敢真是？我先走。都是这个造反，都是这个造反！阿弟，你慢点啦！阿弟！是，这照片照死的啦！我这个囝，你都安尼甲塞落去做志愿兵，人嫌骨头我都无看到，我真的心肝惊。你这个查某，你心肝哪遐浓毒啊？你是哪要害死我的囝？我无囝，我今仔绝对要甲你拼命，我要甲你拼啦！我要死我的囝啦！别讲了，别讲了啦！
弟，先生甲我安怎讲啊？医生就讲要做啥物检查才会知影，讲一大堆我嘛听无哩。啊无，叫我来照顾秋兰就好啊。啊，你先转去啦吼。玉辉，玉辉，秋兰啊，辉，秋兰，秋兰啊，这间病院医生真够，你安心啊踮遮医病，吼。实在就歹势。啊，你讲这要创啥咧？啊，玉辉啊，在伫动妄啊，你也甲伊共款动妄，恁两人啊某是大有影哦。这段日子，我一直在烦恼玉辉，想袂到尾仔，我还是比伊更较心惊。哎，讲这都戆话。来，你会知影咧？这开工啊吼，你一个无伫的吼，啊，厝内面无你在烦恼，有甲安尼有苍苍啊。啊，随我还慢煮食，3顿煮到哦，足歹效果的。等哦，等你会变紧好起来，等下煮饭哦，阿爸吃，吼。我们就想要继续友好你，尽快，麻烦你代替我，好好照顾头家。秋兰，你莫阁讲啊，你会好起来啦，莫讲啊啦。爸，阿妹这么细汉，就无老爸老母伫个身躯边，拜托你，你要好好甲听上。秋兰，啊，后别讲。尽快，我会拜托你。秋兰，你放心，我会啦。这段日子，我发现金款对玉辉，阿爸，等玉辉转来，你会甲金款做主，救玉辉啊！秋兰，你莫阁讲啊，莫阁讲啊啦。是啦，秋兰啊，莫胡别乱想，吼，我医病较要紧。我先等下店来看卖，明仔载才过来看你，吼。心爱啊，你走离去，你放下不要安怎啊？心爱啊！你几啊顿无食，加减食一寡啦。我吃不会。咱大只呢油头甲面乌白心脑有啥物路用啦？咱若无接到这个经营来发出来的公文啊，你无定着吼，保证安尼讲话敢会一定会准嘞？安尼，你意思是讲，咱生活还阁有希望？啊，即马外口吼，迄战争战啊无煞煞啦，迄消息吼安尼传来传去，唔知影到底是真的还是假啊？好啦，
准做讲吼，保证迄个消息吼有正确啦。咱新发来坐迄只日本船吼，去互迄个毒片仔的迄个飞轮机吼，甲伊弄沉落去啊！咱新发来会晓收水啊，无得靠伊家己拢收出去咧。唔通收出去咯，都爱收回来唔才对。你即马讲安尼，我安尼顾烦恼，即马才想着。阮一个舅公的囝嘛是安尼呢，伊去讨海吼，拄着风台煞扁船，结果吼，人大叫是伊死去啊咧，全咧甲办丧事。甲头次迄一天吼，伊人全咧走倒转来啦，大家欢喜甲安尼，甲问起来吼，伊讲是去互阿本的船甲伊救倒转来啦。有影哦。好，无吼，咱来问秋兰啊因。迄玉妃啊吼，甲新华同齐去南洋啊，因好野人吼，无听到迄消息有较正确哦。有影吼，来问秋兰就知啦。我来去南洋。无啊，即句只暗暝你是要甲阮拢问点，要用惊死我。来，明仔载才来去啦。来，你即马加减食一寡。我安尼烦恼啊，袂记得通药。来。千里路，万里情。爱的母亲白伊个，这杨桃酒吼，是我家己结的啦。安尼哦，多谢啦。是讲吼，迄唔知影迄消息到底是真的还是假吼？我是想讲吼，恁人面较快，熟悉迄大官较济吼，无定着迄消息会较准啦。对啦，最近唔知有玉妃的消息无？拢无呢。是讲吼，有一寡人就是安尼啦，生一个后生吼，沉咧海底，嘛唔知生也死啦。生一个有效的查某囝，哎哟，才佫倒伫咧病院，剩半条命伫遐咧拖啦。有够惨啦！你是咧讲秋兰哦？即马秋兰即马是安怎哟？哎哟，原来你都唔知影哦。是安怎是？秋兰得着戏罗啦！哎哟，我看即马吼嘛差不多啦。秋兰即马人伫倒位？都阿川甲送去家己病院啦。我想讲吼，即马是甚物时机啊啦？都常常要无饭好食，佫有钱甲送去病院。来甲看卖。小姐，坐嘛。人都还袂带起来，走较紧的。